以前不是养儿防老吗？现在不是很多家庭惨剧都是什么养老要防儿啊，对不对？现在的父母最怕一件事就是什么？儿子来跟你说啊，那个税这个遗产税什么什么要节税啊，所以你赶快生前就把房子过给我，对不对？那妈妈又会怕什么？因为怕房子过给人家就要看儿子脸色嘛，对，被他赶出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堆继承的那个爸爸过世的，妈妈都说他要单独继承，说这样他比较安心。事实上就是这种情况很多啊，对吧？我就讲一点，就不会做信托就好了。我生前给你嘛，我做遗嘱信托，我直接指定给你啊。什么时候生效？死掉的时候生效啊，对不对？你要是发现我遗嘱信托已经签给你，然后你就当料要干啊，开始对我大小声，我就干嘛？我就改啊，我怕你哦。OK 吗？实际上就是这样，就工具有很多，你会不会做？信托是一个很好的工具啊。